天我们来开原生的剪枝机，那以60LDP 双刀跟75S 单刀为主。那主要的型号从外墙都看得到。剪枝机出货的时候基本上已经处理好了，所以是一个沉积的状况，然后消费者可以直接使用。那在内容物方面呢，有说明书跟工具包，以及沉积一组。我们的剪枝机在出货的时候都已经做过了运转的测试，刀片的间隙我们也调整到它适当的位置。那如果想要知道如何调整刀片的间隙的话，也可以去看我们的保养那一块。那在剪枝机使用方面，如果需要剪枝的地方角度不一样的时候，可以调整我们的把手的位置。那主要是黄色这个扣环可以拉起来，总共有5个角度。那可以根据使用者自己的角度做旋转。那旋转到使用者自己使用的角度之后，就可以使用这台机子